请咱来看上帝话，记载伫圣经旧约圣经历代志下卷6章12节甲20节。王当以色列会众的面前，举伫耶和华的坛前，举起手，因为所罗门捌造一个灯台，长5丈，宽5丈，悬5丈，下伫院中，就徛起伫台顶，当以色列会众的面前跪落去，举起手仰天，讲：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啊，伫天里伫地里，无有上帝亲像你，守约行仁慈爱，伫你的兄的路步，就是真心伫行伫你的面前的。你对你的路步，我的爸大卫所应允，伫你有守伊，你亲嘴讲，亲手应验伊。照今仔日来看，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啊，你所应允你的路步，我的爸大卫讲，你的子孙若谨慎因的所做，行我的律法，亲像你有行伫我的面前，足属伫你会要伫我的面前做以色列王位永无断。但求你应验伊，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啊，你对你的路步大卫所讲的，求你互伊成做实事。上帝敢无真正要甲世间人徛起伫地上吗？看啊，天甲遮的天，抑阁无够也通互你徛起，何况我所起即间殿啊！耶和华我的上帝啊，愿你阿路少念你的路步的祈祷恳求，求你听你的路步所祈祷，伫你的面前的求叫祈祷。愿你日暝看过即个殿，就是你所讲起要安置你的名伫遮的所在，来听你的路步所要向向即个所在祈祷的祈祷。今早起咱本堂的杨新座牧师要来传讲信息，神看顾的殿，请咱恭敬来听。咱大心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天父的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互阮即款的恩典，互阮通搁一届组织伫你的圣殿、伫教会，做伙来敬拜你。阮知我每一届的组织，拢毋是出自偶然，拢是出自对你来恩典。主恳求你，互阮参加组织的时，会通搁较加倍来体验，阮是真实你所听的囝儿，也互阮通过参加组织。通对你领受加倍恩典、加倍祝福，也伫阮的生命内底，通为你来做好的见证。主，阮将阮的分享也交伫你的手，恳求你大大甲阮三个支持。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照咱教会为咱所安排的读经的进度，咱进读到历代志哈。咱若是有照这进度来读，咱咧会可能会发现。咱最近咧读的历代志，咧读的这个经文，咱像前一阵已经有看过。你若安尼发现，其实是毋是错觉啦哈，是真正头前有已经读过。咱今日读的历代志伫咱这段经文伫列王记的下卷第8章，也有同款有这段的记载。这段经文是所罗门王伊将圣殿起好了后，伊带领全国的百姓来奉献圣殿。也带领全国的百姓做伙伫上帝面前来祈祷。这历代志的经文对，互咱知影，咱要做伙通过这段经文，做伙来思考，伫圣殿内底做伙敬拜有啥物款的价值，有啥物重要的意义，也要做伙来思考，咱今日的教会要安怎成做一个上帝所欢喜、上帝所看顾、也上帝所祝福的教会。也像是咱的教会要安怎成做万民的祝福，要安怎引带更较侪人来认捌伊。伫看咱今日经文进前，我大心要甲咱小可分享历代志即卷册伊特别的特色。咱都有讲历代志含头前的列王记，含头前的撒母耳记的记载，有当时小可会有共款，甚至有的段落是完全共款的记载。总是咱较详细来做一个比较，咱有关的发现，历代志这本历史的册，和其他共款的记历史这的册，有关有一个无共款的所在，有伊真特别的特色。我要用2点和咱做伙来分享。
历代志这本册，伊第一题真特别的所在，伊咧记这王的历史的时，只干他记南国吼犹大南国犹大这王的代志那点，北国这王伊就无记。为什么会安尼吼？和列王记无共款？列王记是南国的王记了，伊就记北国的王；北国的王记了，佮记南国的王。南北拢做伙记但是历代志干那记南国那点吼。这个原因和历代志的作者伊咧写这本册的目的有一个真大的关系。圣经学者会研究历代志是当南国的犹大，互巴比伦灭亡。以色列百姓受掠到巴比伦一段时间了后，佮转来到耶路撒冷，转来到因的故乡的时，才写完成的一本册。咱会当想象，转来到故乡的这群人，因经历过国家的灭亡，经历过互外族的统治，因心内一款的感想是讲，我若像已经无仰望，我若像已经是去互上帝放杀的一群人。我已经无啥物仰望，通过得到上帝的祝福。历代志的作者仰望会当通过伊所写的历代志这本册，伫回顾南国犹大真辉煌的历史，真英光的历史，来帮助这群转来到故乡的人，因的信心会当搁一摆来得到建立。无论是整个民族的信心，还是因对上帝的信心，拢同款。要帮助这会经历过国家灭亡、失去信心、失去仰望的人，通搁一摆来振作起来，会当搁一摆来得到上帝的祝福。这是第一个历代志，伊真特别的所在，只干那记南国犹大这个国的代志那点。第二个历代志真特别，和其他的历史册无同款的所在，咱会发现。历代志用真济的篇幅用真长的这个篇幅咧写关系圣殿的代志。咱来看历代志上的第10章一直到29章，历代志下的第2章一直到第9章，这尔长的篇幅拢和圣殿有关系的代志。咱今才要问讲，为什么作者这尔强调圣殿？咱就都有讲。作者伊写历代志一个重要目的，就是要互这群百姓会当搁团结起来。咱通想看卖国家已经灭亡去，而且这群百姓，啥物代志会当互因搁一届团结起来？上界重要的就是圣殿，因久长以来因的信仰一个中心，就是用圣殿做中心。所以当这群人要搁一届来组织的时，历代志的作者特别强调圣殿的重要性。也仰望通过安尼，互这群百姓会记得，转来到上帝面前，上帝要搁一届来接纳因，嘛甲因提醒，咱过去因为犯罪离开上帝，所以互上帝处罚，致到国家灭亡。但是咱只若愿意转来到上帝面前，搁定心来敬拜上帝，专心来服侍上帝，那安尼咱有愿要得到上帝的祝福，得到上帝的帮助。我想这是历代志的作者会在写历代志的时真重要的一个目的，要帮助这群转来到故乡的人，会当定心搁徛起来。接下来咱要做伙来想，圣殿对以色列人来讲有啥物真重要的所在？对因的历史来讲有啥物重要的价值？咱若看圣经的记载，咱会知。圣殿的这个制度并不是到特别的时才忽然间出现。圣殿的形成也是对摩西带以色列百姓出埃及迄个过程的会幕，就已经渐渐演变来的。咱若将会幕和圣殿来做一个比较，咱会发现伊的样式、伊的寸尺伊的比例、伊内底藏的物件，拢真相相款。无共款的，就是即个会幕是会当拆开、会当炸走、会当个组起来的配合因的游牧生活、因世界迁徙的生活的需要。但是圣殿就无共款，圣殿是一个固定的建筑物，有地基、有真大、真悬的这个建筑，通成做一个敬拜的中心。虽然形态无共款，一个会当迁徙，一个是固定的。但是因内底的寸尺、
因内底诶藏诶物件，其实拢真相相款。咱若来做一个比较，咱就会发现。但是无论是会幕还是圣殿，因拢是以色列人敬拜的一个中心。因为其中上较中心的部分，会幕上较中心的部分是至圣所。伫圣殿内面上较中心的部分，犹原是至圣所，拢有放约柜，代表上帝临在。所以当百姓来到会幕、来到圣殿咧敬拜的时，因就亲像来到上帝面前，和上帝三见面同款。所以会幕也是圣殿，对因来讲拢是非常重要的。接下来有2张相片，咱通小可做一个比较哈。这是会幕，这是摩西时代的会幕的情形。这是会当拔起来、会当牵刷的哈。接下来一张这是所罗门起的圣殿内底大概情形。咱若看迄个圣所内底圣所、至圣所内底，其实迄个寸尺比例和会幕真相像只是讲伊的寸尺有小可较大。所以会幕也是讲圣殿拢真做以色列人因敬拜一个真重要的中心。接下来咱要来讲，为什么需要有看会到的这个会幕圣殿来真做因敬拜的中心？以色列人所敬拜的耶和华上帝，和其他附近其他民族因拜的神明，有一个真大无同款的所在。咱敢知影是甚物会？其他宗教、其他民族因拜的神明，拢有一个真固定的像，有神像啦，有一个像，知影讲这就是阮拜的神。比如讲巴力、亚瑟拉，这拢有真清楚的像。但是以色列人因所敬拜的耶和华上帝是无形象的。上帝嘛命令因袂通做其他的像来比拼上帝，因为上帝是超越这一切。袂通用其他的形象来代表上帝，安尼是对上帝的无尊敬。所以以色列百姓因的信仰，因所认拜上帝是无形象的一个上帝。但是安尼咱就接续会拄到一个问题：当以色列百姓要来敬拜这位无形象的上帝时，要安怎来进行？上帝完全无形象，安尼人就无一个依据啦，毋知要用什么方式来敬拜上帝。我想上帝也知影人的需要，人需要有目睭看会到的物件来真做因敬拜的一个依循所以上帝通过摩西来起造这约柜，起造会幕，通真做因敬拜的中心。伫后期也通过圣殿的起造来帮助因，因通过看会到这物件，通更较侪来亲近上帝。咱若看圣经的记载，咱会知大卫王伊当整个国家较稳定、较安定落来了后，伊就想到一件代志。伊讲：我家己住伫遮尔水的王宫内面，但是上帝约柜搁停伫看起来那种较简陋、较简单的这个会幕内面，伊感觉无应该安尼，所以伊就想要为着上帝来起圣殿。互全国的百姓通过来到这个真气派、真辉煌的圣殿礼拜，感受到上帝伟大，感受到上帝的快乐。伊希望通过安尼帮助所有的百姓，更较专心来敬拜上帝。虽然咱知影最后圣殿无伫大卫的手来完成，但是大卫已经为着起圣殿来做真侪准备。这帮助伊的囝所罗门。会当真顺利将圣殿来起造起来，这是人的需要。人真恶直，用咱的理性，用咱的头壳，咱真恶直去想象一个无形象的上帝，咱要安怎来敬拜？所以上帝特别通过这看会到的仪式制度来帮助百姓，通来敬拜伊。总是另外一方面，咱嘛看到人的有限，人的软弱。当宗教的仪式内面有这看会到的物件时，人有当时会造成一个错误，将这个上帝同在的物件，甲看作是上帝本身。比如讲，伫以色列百姓因的历史内面有几若届这款的情形。摩西带以色列百姓出埃及的过程内面，有一届摩西捌做一只铜蛇，咱敢有印象？
当百姓的营队内面有蛇来甲因咬，互因着伤的是摩西做一只铜蛇，甲举悬悬。百姓若仰望这只铜蛇，代表讲因若仰望，愿意仰望上帝，愿意看上帝，安尼上帝就要来医治因。这是原本的意思，但是最后这只铜蛇安怎？成做因拜的偶像，到希西家王的时，才甲这个铜蛇的偶像除掉。这是第一件。第二件。咱知影伫献祭这大祭司献祭过程内面，大祭司要穿一领做正式的衫叫做以弗得以弗得，真正式的衫，顶悬有真水的这宝石，真侪物件伫顶面。这原本是仪式在进行的过程内面，祭司真正式的一个服装，总是最后以弗得嘛，成做以色列人拜的一个偶像感觉这个有啥物特别的魔力、特别的神力。成做因拜的对象。第三个，伫先知以利的时代，有一届以色列百姓和非利士人相战失败，因就想到一个方法，想到啥物方法？讲阮拍败应该是可能上帝无和咱做伙，所以就甲上帝约柜扛到战场扛到这个战场顶悬。伊讲上帝伫这个约柜内底，阮甲扛出来安尼，咱相战一定会赢。我想这种的这几个咧，拢是一种错误的认知，感觉上帝受限制伫这个看会到的物件内面。我想这嘛要真做咱的一个提醒，看会到的这个建筑物这个教堂、教会，其实拢袂当代表上帝。这个看会到的物件是要帮助咱通过一个有特殊的仪式，一个有特殊的礼拜，通来亲近上帝。总是咱毋通错误认为什么会就是上帝本身，那安尼这拢袂通互上帝所欢喜。我会当举一个搁较近代的一个例，宗教改革进前的教会和宗教改革了后的教会，其实有一个真无共的所在，就是教会建筑有一个真大的变化，教会的建筑起教会的方式有一个真大的变化咱来看下口这张图，这张图是教会内底的情形，咱看起来安怎？金碧辉煌非常的辉煌这可能无介清楚。咱来看迄四周围，其实有真侪雕像真侪圣徒的雕像，还是讲有画像这是宗教改革进前的教会，用真侪这些雕像、真侪象征式的这些符号，要来帮助会友通认捌上帝。一开始的用意，我想是好。因为迄个时代普遍的人无认捌字，毋捌字啦所以通过图像、通过这些雕像来甲圣经的故事表现出来，互因通认捌。总是到最后，又愿产生一个问题，是人又愿甲这些雕像、甲这些画像当作是偶像咧拜，所以这就偏离一个信仰正确的道路。所以伫宗教改革的时，这改革者、改革家用一个真大的强调，就是讲。改革了后的教会，咱教会内底就无要去放这些足复杂的象征的物件。你看咱真个教会相对来讲真庄严、真简单新教宗教改革了后的教会，就用真简单的方式来做教会的装饰。真明显的看会到一个符号，就是十字架十字架。特别咱双连教会头前无放十字架其实咱若等于看今日加尔文伊一开始的主张，伊是认为甚至连十字架嘛莫放，因为只要有符号，只要有一个象征的物件，人拢会甲伊当作偶像来拜。但是最后的妥协啦是讲教会内底若连十字架拢无，那安尼咱想认袂出来，这到底敢是教会所以最后保留十字架。成做一个象征的符号，互咱通纪念主要所为咱所做的牺牲，为咱所做的劳悔。所以教会的新教的教会，咱就用十字架来表示，咱就无去其他这雕像来造成咱错误的认知。这是人的需要，也是人的软弱。人需要看会到的物件，总是现在嘛会去看会到的物件所限制。我想这嘛是咱在讲圣殿、讲这教会时，咱需要小心，需要真注意的一件代志。
接续咱要做伙对所罗门伊带百姓所做的祈祷内面，咱做伙来看圣殿上较重要的一个功能，也是讲伊上较重要的价值，是要互人和上帝通来建立一个好的关系。通过仪式，通过敬拜，互人通体会到上帝甲面上甲伫地。第一，咱要做伙来看历代志下第6章的14节。第6章的14节所罗门伊安尼讲，伊讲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啊，伫天人伫地人，无有上帝亲像你，守约行慈爱，伫你遐的奴仆，就是真心行伫你的面前的。所罗门伊真深的体会是上帝和伊爸爸大卫所立的约，上帝真正照行，上帝对大卫所应允的真正有实现，互伊会当坐伫即个王位顶面。所罗门伊深深体会，上帝是信实的上帝，上帝是守约行慈爱的上帝。那就当咱做伙伫教会，做伙来敬拜上帝时，咱也拢有即款的体会。上帝是通过一代一代，将对咱的祝福、对咱祖先的祝福，一代一代祝福伫咱身躯顶。特别你若是第一代基督徒，上帝嘛要通过你一代一代和你立约，通过你和你的后代来立约，来祝福伫因。这是上帝的信息，上帝的慈爱。第二，咱要对第6章的18节，咱做伙来看。所罗门伊安尼讲：上帝兼真正要甲世间人徛起伫地上嘛？看天甲遮的天的天，还久无够热，互你徛起，何况我所起即间殿啊！所罗门伊真清楚知，重要的毋是即间殿看会到即个建筑物、建筑物，重要的是人来到即个建筑物内底，来到圣殿内底。会当和上帝建立一个关系，伫这内面会当体验到上帝伟大、上帝的能力。这是伫礼拜内面，咱也通做伙来经验。礼拜的空间通常是较庄严，还有一个宗教的气息，互咱感觉进入到一个神圣的空间内面，咱会当体会到哇，上帝真正甲咱相甲伫地，上帝真正是有气力无受限制的上帝。第3部分，咱要对第6章的20节。第6章的20节，咱今日所读的经文，咱做伙来看。所罗门伊讲：愿你日暝看顾这个殿，就是你所讲起要安置你的名伫遐的所在，来听你的奴仆所要这所在祈祷的祈祷。所罗门真清楚，来到圣殿会当通过祈祷和上帝有一个好的连结。通过祈祷，将咱的需要甲上帝讲，上帝也要听咱的祈祷。做伙礼拜，做伙来到圣殿，做伙敬拜上帝，会当互咱更较侪来体验到上帝无离开咱真远。上帝伊真愿意听咱的祈祷，上帝是愿意帮助咱的欠缺甲需要的。第4项，咱要对第6章的33节，所罗门伊安尼讲。愿你对天你徛起的所在来听因，照外邦人一切所对你求的来行，互天的万百姓拢捌你的名，敬畏你，亲像你的百姓以色列一样。佮互因知我所起即间殿是用你的名来称的。这是真特别的一段经文。所罗门伊讲，当咱做伙组织伫圣殿的时，伊要求上帝也听外邦人的祈祷，这非常的特别。上帝听的祈祷，毋单单是以色列人，伊所拣选的人那点，是所有的人，只要愿意来敲找上帝，愿意来亲近上帝的人，上帝拢要愿意听因的祈祷。我想，当咱做伙伫教会组织的时，咱也有这款的体验。咱看见每一个人生命的经历拢无共款，生命的过程拢无共款。但是上帝恩典普遍伫咱每一个人的身躯顶。上帝毋是干那拣选某一部分，咱讲好人那点，上帝是拣选侪无共款的人。只要咱愿意来到上帝面前，上帝拢愿意接纳咱。这也是咱伫圣殿内面、伫教会内面做伙敬拜时，咱通真心来体验到的。所罗门伊通过即款的祈祷，伊嘛在甲咱讲。
伊所认捌的上帝是愿意所有的人，愿意所有的百姓，拢来亲近伊，拢来认捌伊的。上帝恩典是无简单限定伫以色列百姓那定。那对于顶悬这几点，咱做伙来看圣殿崇拜伊的价值，伊的重要性，是圣殿伊本身象征着上帝甲人同在，通互人通过伫圣殿内底敬拜，来体验着上帝信息、上帝伟大，也对上帝会当产生一款敬畏的心，会当通过祈祷来领受上帝的恩典。然后，更较重要是要进一步将上帝的恩典带到外邦人的中间。这几点是咱看起来、整理起来，圣殿崇拜一个真重要的价值、真重要的重要性。我想这嘛拄是咱今日教会存在的一个重要性的一个目的。通过教会，人要更较深来认捌上帝，也要伫教会内面，咱通经验到上帝同在、上帝快乐。上时教会嘛要学习，通成做一个福音的出口，互万百姓通进入到上帝恩典内面。特别这点，我要和大家做一个分享。我伫最近这段时间有机会参与教社委员会教社委员会啦的活塞。教社委员会咧做甚物会？教社意思就是讲教会和社会中间的一个连接。希望通过这个委员会，互咱的教会当行出去，和咱的社区、和咱整个社会有一个好的连接。我通过参与这个事工，会当深深体会，教会其实有真侪代志会当做。咱的附近的社区，咱所徛的这个社会，其实还有侪所在真需要咱做伙来参与。也通过教会愿意伸手咱的手，伸出咱的帮赞。会当真做侪人的祝福，也要引带更较侪人来归向上帝。我想这也是咱今日的教会一直要注意的一件代志。教会绝对毋是把门关起来，咱家己伫内底敬拜上帝那定。教会是爱把门拍开，咱爱行出去，将咱所领受的恩典，咱对上帝所领受的听，和更较侪人做伙来分享。第三部分，我要和大家做伙来分享关系这个集中敬拜的这个重要性。有人咧看这段时，可能心内会问讲：以色列百姓为什么就一定爱开这么侪精神，用这么大的气力来起一个会幕，起一个圣殿，互大家拢做伙集中来敬拜？那毋讲大家人住因兜家己起这段敬拜就好，安尼看起来那就较方便。毋知咱敢有这款的想法咱若看因咧起圣殿、起会幕。其实拢开费真侪的金钱、真侪精神在做这代志。这个问题若用到今日，一个是真类似的问题是讲，有人会问讲我礼拜日敢会当带厝看电视的讲道就好。礼拜日其实拢有真侪电视的讲道真侪牧师会伫电视讲道。我敢有一定就爱来教会？我带厝里用我家己的方式来敬拜上帝，会使无？咱迄是较早的时代的问题，咱今日的问题可能会是这款啦当然，我必须爱讲，咱若是看电视内面这讲道，我想对咱认捌圣经、认捌真理有帮助。但是咱的信仰、咱教会参与，若拢简单听伫这个部分那安尼真可惜，无完全。咱若家己拢伫厝里，无来参与教会，无和其他的人互动，那安尼咱就欠缺真重要一块。就是信仰的团契内面迄款的互动，圣经侪教导，其实爱伫一个团契内面、一群人内面，才有法度来体验的。比如讲，上帝讲咱爱彼此相听，有无？伫厝里家己一个人要和上彼此相听，彼此相听一定爱有一群人，有一个信仰的群体所以集中做伙来敬拜上帝，有一个真重要的意义。会当更较深来体验到，我是上帝所竞选这个稳定的团契内面的一份子，我是上帝所听的囝儿咱伫做伙敬拜的过程内面，咱会当有更较深的一个体验。另外，集中的敬拜也有一个真重要的重要性，就是集中的敬拜当帮助咱的敬拜当较有特殊，会当照上帝心意来进行。咱若家己伫厝里。
家己用家己的方式，可能久了后，咱可能会偏差去，咱家己毋知影。咱若看圣经内面关系以色列百姓因几界信仰的迷失、信仰的跋倒的记载，咱拢知影，因就是因无遵守即个集中敬拜的即个命令，大家人拢伫家己的厝里起祭坛来敬拜上帝。久了后，就将家己的想法，将其他宗教这仪式放伫迄内面，直到偏离、行歪岔去，互上帝无欢喜。我想集中的敬拜，做伙来到教会敬拜，和咱兄弟姊妹中间有一款好的互动，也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有人甲做一个简单的譬如，咱的十字架有一支竹的，有一支竹的部分，表示讲咱人和上帝关系伫信仰的内面，咱和上帝关系真重要。总是十字架也有一支环的部分，就讲人和人中间的关系。通过集中的敬拜，通过做伙来到教会的这款的礼拜，咱要和兄弟姊妹中间有一个好的互动，成做一个上帝所欢喜的一个团契。咱今日的教会，就若亲像旧约时代的圣殿同款，互人会当做伙来敬拜上帝。伫这敬拜过程内面，咱会当学习和上帝来建立一个好的关系。上时教会嘛要成做上帝福音、上帝恩典的出口，要来祝福侪人。特别咱今日真欢喜，有侪兄弟姊妹，因要通过洗礼来加入教会，来成做上帝所祝福的囝儿。愿咱愿恁伫教会内面，会通经历到上帝满满的恩典，上帝满满的引带带领。毋管恁过去的路程啥款，上帝今日要和恁立一个重要的约。上帝也要遵守这个约，要世世代代甲恁相甲伫地，也要祝福伫恁的家庭、恁的家族，也搁较愿咱在座每一位兄弟姊妹，来当做伙起来起造咱的教会，互咱的教会通成做上帝所欢喜、上帝所祝福的一个教会，互咱的教会通成做一个愿意传福音、愿意将上帝恩典分出去，祝福搁较侪人的一间教会。愿上帝大大来祝福咱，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天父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常常通过你的话来成做阮的提醒甲帮赞。主，阮恳求你常常差派你的圣神伫阮的生命内底来动工。当阮要行迷失的时，就有你的话来成做阮的提醒。当阮犯错得罪你的时，阮会晓搁倒来到你面前来寻求你的赦免甲引带。主，恳求你常常来帮助阮，也互阮通过伫教会内面的参与，伫教会内面的服侍，阮通搁较深来经历你、认捌你，也搁较深来知影阮实在是你所听的囝儿，也阮的生命通常常为你来做水的见证。主，愿将阮每一位兄弟姊妹特别也将阮的教会交伫你的手，恳求你大大来祝福、引带佮带领。阮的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